今天是我们第一次参加中国服务贸易会，我们很开心有这个机会给中国人和中国的企业展示一下保加利亚优秀的产品、优秀的服务公司。所以呢，我们今天来到中国，不但是展示我们的产品，也是找一些合适的合作的机会。今年在疫情的背景下，很少有这种活动能给我们那个机会，让经济的发展恢复。因为我们今年的全世界的经济发展的速度比较慢，所以我们觉得这种活动，特别是服贸会，这是中国最大的、最高级的一个展览会之一。所以这种活动能帮我们保加利亚，也能帮中国，也能帮全世界更快的提高他们的经济发展。所以我们觉得在疫情的背景下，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对整个世界的贡献。